呦呦呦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好久不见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带来一期开箱视频，当当，Cycle S20猎装版步枪。那我们先简单的看一下这个箱子里面都有什么东西。那箱子呢？箱子比较脏，我们就不拿来看了。我们就看一下里面都有什么东西好。我们从这边开始，这个呢是 Cycle 的用户手册。里面告诉你这个枪基本信息，怎么样养护等等的，还有一些拆装。这个呢是 Cycle 的子弹的各个口径的介绍，然后这边呢是一个塑料弹夹，比较厚，它是一个双排弹夹，可以装5发的普通子弹或者3发的马格南的子弹。当然，你可以选购10发的一个弹夹，会比这高一点。然后前面呢是附送的一些配件，方便你丢失的时候更换。然后这里呢还有一个内6型的扳手，这个扳手呢做的比较精致，同时你还可以把它取下来，换一个方向，对，这样就更长了。好，然后这边呢，这个子弹只是装样子，我是不会装进去的。这个呢是它的枪栓，这个枪栓的握柄呢可以更换，可以换成喜欢的其他样式。那下面就是这把枪，是芬兰产的 Cycle S20，口径呢是270 Winchester。那我们简单来看一下这个枪的各个部分，我们先从前往后。前面呢是一个 muzzle brake 的保护罩，做工非常精致，上面有漂亮的这个金属螺纹，然后你可以更换不同的 muzzle brake 放在这上面。然后后面呢是24寸长的枪管，这个枪管外面采用银色的涂层，能保护枪管不受天气的影响，防锈。然后前半部分呢有开槽的设计，减轻枪管重量，增加散热面积。那这个枪管呢是冷锤锻造生产的，好处呢是这个枪管的使用寿命更长，同时呢它不需要 break in， 在用户手册上面明确写出来了。也就是说，它的膛线会更坚固，不容易由于掉屑啊什么的原因影响精度，那可以免去 break in 的步骤。再往后看，这个呢就是这枪的枪机，在上面呢有皮卡丁尼的导轨，方便加瞄准镜。然后接下来就是它前半部分的枪托，这个外面呢采用硬塑料的材质，然后这边有一个 QD 的快拆口，方便加枪绳等配件。同样呢，在这一侧也有一个 QD， 下面有一个装枪绳的一个固定的装置，你可以用来装这个支架，就像这个枪现在的样子。这里呢是一个仿皮材质的一个部分，你可以更好的握持，有更好的舒适感。然后后面呢就是这个枪的扳机。那这个枪的扳机非常有意思，它不仅可以调整扳机的软硬，不同的轻重。那同时你还可以调整扳机的位置，现在呢是最靠前的位置，如果你调到最靠后的位置，它会非常接近于这个护把。上面呢是这个枪的保险，然后我们先把枪栓装上去。一如既往的顺滑。好，
然后这个时候，我们如果想打开保险，锁住这枪，那现在就无法扣动扳机了，同时这个枪栓也被锁住了。如果你想在这个时候打开枪栓，那摁前面的这个小按钮，好，这个枪栓就可以照旧打开了。然后等你再放回的时候，它就又被锁住了。如果你已经看好目标，准备击发了，那把它向前推，这个时候扳动扳机，非常脆。扳机的行程非常短，而且力度非常的轻，在击发的那一瞬间，感觉非常清脆。好，那我们往后看，这个呢是一个造型比较奇特的这个枪托，但是实际上握持感受非常舒服。你可以把拇指从这里穿过来，我们一会儿可以演示一下。同时呢，这里也有仿皮的一个材质，增加这个摩擦力和握持的舒适感。后面呢是一个可调高度的托腮板，这边有刻度，方便记录下来你最合适的一个射击的位置，能很容易的跟你的瞄准镜保持一个水平。那例如我发现定在3号的时候，位置是最合适的，就是这里。同样后面也有一侧各一个的 QD， 那你方便安装你的枪绳。下面有一个传统的这个接口，后面呢是一个做工非常扎实、手感很好的一个软质的橡胶软垫，减少这个枪的后坐力对身体产生的不适感觉。同时可以通过增减这里的垫片，调整这个枪托的长度，找到你最舒服的射击位置。那这个枪身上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小标志，是一个小狮子。那这个狮子呢，是代表这个枪通过了严苛的射击测试之后出厂的。每一把这个 Cycle S20的枪都要经过2发大容量装弹的子弹射击，确保枪管的强度，保证安全。同时要射击5发子弹，保证这5发都是在 EMOA 的这个误差内。EMOA 就是大概100 yard 距离，散布直径小于大概1英寸左右，所以是非常精准的。那很多枪有的也会说，保证有 EMOA 的精确度，但是他们很多都是保证3发子弹有 EMOA 的精确度，而 Cycle 这一款枪是5发子弹，那显然它就更精确一些，更可靠。那我简单介绍一下 Cycle 这个品牌，可能对于一些朋友这个品牌有一些陌生。它是芬兰的一家专门生产步枪和子弹的公司，最早成立于1921年。在1919年的时候，它是由一家酿酒厂被改造成一个枪支的维修工厂。后来在1921年的时候独立出来，专门来做这个枪支和弹药的生产。中间又曾经被芬兰电缆厂和诺基亚持有过。在1983年的时候，它并购了 Tikka 这家公司，直到现在 Tikka 呢跟 Cycle 也是在同一家工厂、同一个这个品牌下生产的。然后在2000年的早些时候被 Beretta 并购了。那所以现在的北美地区的课后服务等等的都是由 Beretta 来做的。
这个呢也是这一款枪，饱受诟病的唯一一点，就是它的售后并不是很好。但是枪的质量是没有问题的，非常好。